大家好，欢迎收看杜高斯贝电视，我是安德鲁萨克斯，来自于 Liprate。 今天我们的嘉宾是来自于 UniTrader 的 CEO 帕特里克，欢迎你来到我们的演播室，很高兴再次见到你，这是我的荣幸。今天我们的主题是人体工程学，也就是平台使用的友好度，因为这个主题是今年平台发展的重要主题之一。例如网站的设计要讲究人体工程学，而交易平台也要讲究人体工程学，而 UniTrader 自然也是这样，其中包括图案颜色等等。你可以为我们带来更多关于这方面的信息吗？是的，我们想要设计出更加简单和更加直观的平台，这就是我们使用了很多的图案和符号的原因。多头和空头，买进卖出，我们都会用不同的颜色，例如说绿色或者是红色来表示。当你第一次打开我们的操作平台的时候，你就会发现平台并不是那么的复杂，以及不会加载过多让你完全不明白的信息和插件。在平台中有一个非常好用的插件，白标合作伙伴、代理甚至是客户自己都可以随时在平台中打开 BMFN 或者是自己的网站。以及很多人第一次打开了一个新的平台的时候都会感到困惑，我们的目标就是让 UniTrader 变得一目了然，所以我们在平台中集合了入金、开户、 Chat 等功能，目的就是尽量减少交易者对于业务的困惑性，争取让所有的问题都可以在平台中找到一个很好的解决方法，而不需要再去离开平台寻找别的帮助。是的，我同意你的观点，根据市场的动态，尤其是网站方面，不仅仅是在外汇行业，在其他的科技公司以及销售管理公司，例如说 Liprate，简化和优化网站体验，运用更多的图形变化，增强视觉效果，将会是2015年主要的更新的目标之一。之前的网站，你可以看到所有的东西都是在一个横条上的，你可以点击入金、点击下载平台、点击申请模拟平台等，而这就会带来两个主要的问题。第一个就是网站的其他内容会被忽略，而第二个问题就是如果网站的内容太多太过复杂的话，例如说吧，充满了各种的市场的信息，一些细小的数字很容易让交易者有想放弃的冲动，他们会产生我可能掌握不了使用方法的想法。是的，一个卓越的网站是非常重要的，因为网站就是外汇交易商的名片，但是也导致了很多的交易商将网站设计得过于的复杂了。当人们进入到网站的时候，会发现内容实在是太多了，设计上使用了太多不同的颜色，太多的分页栏和选项，点击其中一个将会连接到另一个，什么文章、奖金等等，让人眼花缭乱。同样，你打开很多的平台也会看到同样的情况，在同一时间内会接收到太多的信息。而当你使用 UniTrader 的时候，我们的目标就是让使用体验尽量的友好，并且看起来舒服并不复杂，我认为这一点也是非常非常重要的。是的，我同意，我也注意到平台图形结构的发展越来越往简洁的方向发展了。你应该还记得整个行业在30年前的时候，也就是1980年代，那个时候一个新的科技时代刚刚开启，尤其是对于零售业来说，也正在经历一个完全不同的时代。就在那个时候才刚刚开启用在屏幕上给客人介绍业务，当客人来到公司的时候，销售已经可以运用科技的手段来介绍自己的业务了，包括制作视频等等，并且
大多数行业都已经开始使用了。而到我们现在这个年代，我们这个行业的科技使用上应该是相关行业中的高水平了。而在交易平台的后面的科技含量，交易者是看不到的，也就是说没有必要将所有的细节都展示在客户面前。而在1980年代的公司，往往要将所有的细节都展示出来，所以这就会带来两个缺点。第一个就是在使用某项服务的时候，将会面临太多的选择，实际上往往他们连一半的功能都用不到。以及当他们想要购买某项服务的时候，因为他们清楚每一个细节，那么这就会产生相应的担心，万一出现问题怎么办？也许会让他们放弃。而现在的销售方法就是给你一个直观的界面，上面会出现一些按钮和选项，但是在这些的背后，客户看不到的是强大的技术背后的支撑。我认为这是一种相对而言更好的模式，那么你觉得是吗？是的，我同意你的观点，因为第一印象是非常重要的。所谓第一印象，也就是最初的几秒钟，往往会对潜在的客户是否决定开户和入金起到很大的作用。如果说我是一个消费者的话，当我打开一个网站的时候，如果网站中出现太多的内容，我会很容易就失去了兴趣，因为那些与开户无关的内容很有可能会让我迷失在网站中。我会对一个看起来简单并且页面整洁的网站产生更多的兴趣，同时这也是我们 UniTrader 所做努力的目标。另一个因素就是手机平台，手机平台是未来的趋势。如果将几年前的网站和现在对比的话，几乎都是朝着在手机上滑动的趋势发展的。是的，几乎所有的业务都在往手机上发展。的确，手机平台拥有着巨大的潜力。但是对于网站来说，因为手机屏幕的尺寸有限，想要将所有的信息整合在一起，似乎对于交易者来说很难去完全的浏览。而一个公司的网站，就像你之前说的那样，恰恰又是非常重要的一部分。当然，平台也是。在开发 UniTrader 的时候，有一个非常重要的想法，就是无论是交易者，或者是代理，或者是白标合作伙伴，都不需要离开平台，就可以完全的完成他们想要进行的操作。因为我们在平台里整合了所有的功能，例如联系方式、设计的 logo、 入金、出金按钮、 CRM、 所有头寸的历史记录。因为这是一种方便又富有逻辑性的设计和展示方式，所以交易者不需要去关闭他们正在使用的窗口，甚至当你想要查阅市场信息的时候，这都是可以实现的。我们已经将网站和平台进行了绑定，此外还有社交媒体，这会让合作伙伴感到非常的舒服。当然，这也是我们最初设计这个平台的目的。我们想用我们的经验，让客户得到更加良好的体验。好的，你说到你们将所有的功能都整合在了一起。那么，当我在用 Windows 或者是苹果系统的时候，我不怀疑我会获得这些很好的体验。但是如果在手机平台上呢？你们将如何做到将所有的功能都集合在一个很小的屏幕上呢？这将是非常困难的，不是吗？是的，就像我们之前谈论过的那样，目前在手机平台上的交易者，大多数他们都是来追踪信息的，而不是交易。手机平台大多被用于观察头寸以及市场信息，所以手机平台可以被优化，然后被用来交易。是的，是的，当手机平台真正的被广泛的用来交易之后，我觉得它的优势其实还是比较明显的。例如说交易的便利性，可以做到随时随地的完成交易，这样会大大的增加交易量。
对，我认为在未来的某一时期，至少80%到90%的交易都会在手机平台上进行。是的，是的，我也是这样认为的。感谢您为我们带来这样精彩的访谈内容，感谢您的邀请，希望我们下次可以再见。好的，我是来自于 Liberate 的安德鲁·萨克斯，感谢您收看杜高斯贝电视，再见。